嗨，文琳，10年前我问你要不要看电影，我说我需要野生的人陪我看电影，你回了我点点点点点，接着率真的回答说看啊，我只回了个笑脸，其实我内心已经开始敲锣打鼓。谢谢你当时答应我的邀约，开启我不无聊的人生。嗨，老公，终于等到了今天，想想真是不可思议，已经交往10年的我们到现在依然像热恋期。我最喜欢你在外总是沉稳可靠，让人充满安全感，但在我身边就变成一个爱撒娇的大男孩。我很谢谢你10年来对我始终如一，把我宠得像公主。下杯深情酒，互你人阿某感情愈来愈深。谢谢爸爸，夫妻百年好合，永结夫妻。谢谢妈妈，谢谢妈妈。谢谢老婆，我会拿更多包回来带你到处去玩。新郎平常用的粉底液品牌是什么？先加油！植村秀。哇！对吧？耶、！今天是你们两个人在一起的第几天？3550。3575。好，谢谢啊！说出10个爱老婆的理由。她很可爱，很漂亮，然后很干净，很爱我，然后很不爱吃。都是我在吃，很不爱吃，很不爱吃。错了，时间到了，太难了。限时1分钟，唱出歌词里面有新娘名字的3首歌。我和你吻别在无人的街，叮叮当，叮叮当，铃声多响亮。寻寻觅觅，寻寻觅觅，你的那边是许，我们要许。要学君君呢？大喊！大喊！列！林建军！林建军！怎么没摇摇？从现在开始，我只疼你一个，宠你不会骗你，老婆永远是对的，绝不会有错。总之，老婆永远没有错，这句话绝对不会错。刚刚的闯关真的很好玩，谢谢你让我在家里可以当个无忧无虑的宝贝龙，让我可以在外面很努力的当一个大暴龙，为这个家持续努力。今天以后，你就是我老婆咯，所以等等，你也要叫我老公。谢谢你。我爱你。我的运气很差，什么尾牙抽奖、股票抽签，从来没中过。现在我知道为什么了，因为我人生中的运气都用在你身上了。能在初恋时就遇见这么契合并携手到老的另一半，有多么不容易。有你这个老公，就是我人生中的最大奖。我爱你。
身体健康，永远幸福快乐。祝你们永远幸福，白头到老。好。谢谢爸爸妈妈，生这么漂亮女儿给我当老婆。建廷在这边跟你们承诺，就是我会好好照顾她，然后我不会让自己太忙，我会多陪她。那希望大家的身体健康，然后我也常带她回家去跟大家吃饭，然后带你们出去玩。好，谢谢爸爸妈妈。谢谢爸爸妈妈的养育之恩。那建廷会好好照顾啊，你们也要互相好好照顾对方。我结婚之后还是会常常回家。嗯，谢谢你让无聊爱逞强的我遇见了你，就在这个重要时刻，我要和你承诺，未来的70年必定有我，就像彼此相爱的家人一样，一辈子。